这是全世界最牛的公路。这条路修建在死亡之海的塔克拉玛干沙漠，在这种骆驼看了都要绝望的地方，中国却修建了565公里的沙漠公路，被称为世界最长的沙漠公路。这是目前为止全世界在流动沙漠中修建的最长公路。为了防止流沙损坏公路，工人又在道路两边铺设了1977公里的水管，并且每隔5公里修建一个水井房，共计108间。每间水井房都会有防护工人长期在里面驻守，每天给种植的防护林灌溉，最终种出了3516公顷的防护林，守护着这条连接南北向的交通要道。有缘刷到视频的，为我们中国基建点个赞吧！为那些默默付出